哦呦，这个东西逮得很。画面中，一个国外小哥正在展示他独特的捕鸟技巧。他巧妙地将几根木棍与细绳相组合，使其变成一个简洁而高效的捕鸟陷阱。说话间，小哥已将陷阱布置在了街边的一块空地上，并且还在附近撒上了些谷物作为诱饵。不一会儿，一群飞鸟就被诱饵吸引了过来。它们在确认没有危险后，纷纷飞入到陷阱中心，享受着突如其来的美食。然而，就在它们尽情啄食的时候，两只飞鸟的脚却已经被绳套牢牢困住，无法挣脱。随后，小哥再次将陷阱铺设完毕，并继续等待着下一波猎物的到来。几分钟后，一只胆大的飞鸟独自飞到了陷阱中间，它似乎完全没有意识到危险的来临，只顾着埋头享受美食。眼看它的脚已经被绳套套住，它却还浑然不知，依旧继续贪婪地啄食着陷阱中的谷物。伴随着陷阱中的飞鸟越来越多，几只似乎察觉到了危险，试图逃走，但一切都已为时已晚，都被小哥的陷阱给轻松拿捏。屡试不爽的小哥又故技重施，再次将陷阱布架。片刻之后，又有几只勇敢的飞鸟落入其中，结果也都为自己的贪吃付出了沉重的代价。小哥满脸笑容，看来他的努力已经得到了丰厚的回报。他收获了一大堆的猎物，心情无比愉悦，相信晚上又可以好好庆祝一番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下期再见。